got a record player that was made in 2014. Dyed my hair blue, it came out a C6 sort of green. I like vintage dresses when they fall just below my knees. I pretend I scraped them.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快速的分享一款数字小键盘，也叫做数字 Pad， 来自爱国者的 A18。那首先我们说一下数字 Pad 的作用是什么？那目前大家知道很多精美的客制化的键盘都是这种60%几配列的，那60%几的配列呢就没有右边这个数字区域，但在有一些工作的场景下，还有一些学生在赶作业赶论文的时候，这个数字区域其实还是蛮常用的，甚至在你输入游戏账号的时候都是很方便的。那数字 Pad 呢就给我们了一个比较灵活的一个选择，既可以舒适的输入这个数字，平时不需要使用的时候呢也可以收纳起来，或者就放在其他的区域，不需要占用键盘的空间，也不需要占用鼠标的空间。爱国者的这一款呢，它是一个22键的一个数字 Pad， 我觉得这个配列还是挺实用的。然后它最下方这个呢是一个 FN 键 ，FN 和这个键是可以用来做 2.4G 的一个配对，有直接的音量的一个快捷键，就通过 FN 加这个组合。然后我一定要跟大家说一下，你买数字 Pad 一定要带这个退格键，然后时间长了之后你就可以盲操作了，就像超市的店员一样，就是随便按都是可以的。这个爱国者的这个外观其实还是比较简洁，它侧面会有一个自带的一个坡度，它的 2.4G 呢和无线开关就在这里， 2.4G 呢是在这里收纳着，然后上面有 logo， 其实还是比较方便的，大家插在电脑上之后也不会忘记。正上方呢是一个插线口，也是它的充电的位置。日常我用 Pad 呢是完全无线的一个状态，就像我们当年办公桌上有一把计算器一样，我平时不用的时候可以给它放在任何地方，我甚至可以把它放在抽屉里，如果我使用的时候就把它拿在这里，看着我的电脑，就像按计算器的时候来去敲它。然后它还比较好的集成了一个快捷键，就直接这个就可以呼出我们的计算器了，日常使用还是很方便的。然后它这个键帽和轴体呢都是可以支持热插拔的，这是一个比较基础的一个缝轴。然后这个轴我觉得压力克数是比较大的那种，所以确认感会比较强。但是这个轴会比较基础啊。如果大家是客制化玩家的话，你有很多轴体其实可以换掉。我自己是比较喜欢在数字 Pad 上用脆脆的，就是类轻轴，因为我觉得毕竟按数字嘛，每一下都有一个 click， 我会觉得确认感很强。换键帽的话，其实它这个有一个特别好的好处，就是它上面这一排没有奇奇怪怪的。我之前用过一个小粉色的 Pad， 大家会看到这个地方是一个二 U 的这个在换很多客制化键帽的时候是很难的，那个宽度吧，基本上只有退格键，还有0，还有 Shift 是，但是 Shift 和0大家都知道是 R1 的那个配列的，你要达到一个 R4 的高度，所以我那个经常会配不上键帽。那它这个其实就比较好，大部分的键帽就是大全套130几键，是140几键的基础的都会有这个 R4 配列。我们再说一下这个爱国者的价格，它这个价格其实也是比较亲民的，100块左右。有的时候你去蹲一蹲京东，可能还会有一些活动，我觉得还是挺好的。因为爱国者这个品牌大家其实都比较熟悉啊，像我们90年代的人都比较熟悉。这个品牌已经屹立好多年了，各个产品线都有它的身影。它做的选品一般不会太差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的入。那基于我已经有一个数字小 Pad 了，那本期的这一款爱国者的 Pad， 那我们就评论区选择一个幸运的粉丝，我们送给他，希望他可以用得快乐，用得开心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我是阿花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